大家好，欢迎回到任我行天下。今天咱们接着聊亚得里亚海的明珠克罗地亚。上期视频咱们介绍了真实版权游的君临城杜布罗夫尼克，还有罗马古城斯普利特。在斯普利特，除了逛老城之外，还可以坐船去跳岛游，因为古城前面的亚得里亚海里就是一串密密麻麻的非常漂亮的小岛。一般大家都是订个半日游或者一日游的团，几个岛看看，再在清澈的吓人的海水里泡泡，一天很快就愉快的过去了。跳岛游一般都会包括这个比舍沃岛，岛上有个蓝洞是小岛的招牌，和意大利卡普里岛上那个蓝洞差不多，都是阳光经过海水折射，水面变成浅蓝的颜色。这个蓝洞可能更偏柔和通透的蓝色，反正很好看就对了。岛南边还有一个海豹洞，没有蓝洞有名，但是也很有特点，可以顺便看一下。比舍沃岛旁边那个大一点的岛是维斯岛，人比较少，相对安静些。不过因为音乐片《妈妈咪呀2》是在这个岛上拍的，现在多了不少打卡点。小岛西边的科米扎小镇迷你舒适，可以花半个小时逛逛。这里的海水非常漂亮，一般旅游团都会安排大家在岛上玩沙滩。号称最美海滩的斯蒂尼瓦湾还有银滩都是很高质量的水和海滩。维斯岛东边有个很小的布迪科瓦茨岛，岛上有个很有名的蓝色泻湖，水很浅，蓝绿色的清澈的小海湾，基本就是马尔代夫或者大溪地那种海水的高仿。没去过这些地方的可以去看看，因为确实也很漂亮。还有个有名的度假胜地赫瓦尔岛，也是跳岛游必去的。这个岛其实很大，也挺热闹的，是克罗地亚最有名的度假岛。岛西头有个赫瓦尔城，很漂亮的老城，适合闲逛。一般一日游跳岛在这里只待个2个小时根本不够。其实有时间的话，可以考虑在这里住个1-2个晚上，也是很好的度假体验。赫瓦尔岛西边还有一群小岛，叫帕克莱尼群岛，海水颜色层次很好，也是夏天玩水的圣地。这么多岛一天看完还是有些挑战的，也不符合咱们任我行天下的理念。所以大家可以根据自己的行程挑2-3个玩，还可以考虑一下住个1-2个晚上，这样可以慢慢欣赏海景，慢慢逛那些老城和小镇，还可以看到绝美的日落和夜景，体验明显升级。从斯普利特沿着海岸线往北开1个半小时，是另一个海滨古城扎达尔。扎达尔城市不大，有个很有名的叫海风琴的景点，其实就是一个靠着海水的阶梯，然后下面有塑料管子，海浪拍上去的时候，管子会有像风琴的声音，很有灵感的一个设计。日落时分，坐在海边，听着海浪演奏音乐，会是记忆很深的体验。据说大导演希区柯克曾经说过，如果你想看世界上最美的日落，那就请你来扎达尔。其实克罗地亚达尔马提亚海岸线那么长，又都是面向西边的亚得里亚海，一路的日落都非常美。海风琴旁边还有个人工景点，叫向太阳致敬。300多块太阳能电池板拼了个圆盘，到了晚上会发5颜6色的光，挺有意思。扎达尔的老城也是一定要逛的，感觉比杜布低调，比斯普利特安静。老城里走走，可以慢慢品一下2000多年留下的各种罗马、威尼斯和奥斯曼帝国的痕迹。扎达尔老城在一个半岛上，3面环海，可以看的景点不少，不过都不用花太多时间。一般大家进老城走的都是这个路门，1543年威尼斯共和国年代修的大门。这个长着翅膀的狮子就是威尼斯共和国的标志。进了门之后，走一点往右拐，就是武警广场和罗马柱广场，可以看一下。然后就沿着宽街一直往西北，就到了圣多纳图斯教堂。这个教堂是个显眼包，一个圆圆的建筑，扎达尔的地标之一。教堂的前面就是罗马广场，2000年的古罗马遗址，没有罗马城的那么大，也很可以唏嘘感叹一番了。圣多纳图斯教堂旁边紧挨着的就是扎达尔的主教座堂。这个教堂和其他欧洲主教座堂比起来很不起眼，不过教堂的塔楼值得爬一爬，上面俯瞰小城风光很好。
克罗地亚的首都萨格勒布在内陆，不是个必打卡的景点城市。不过，如果行程宽松，或者在这里转机转车，可以花个半天看一下。如果说达尔马提亚海岸的那些海港小城里能清楚看到威尼斯共和国的痕迹，这里更多看到的是中欧匈牙利和奥匈帝国的影子。老城里的广场、教堂看着都很中欧，有明显的中世纪气息。其实克罗地亚还有很多历史古镇、海景老城都很不错的，这里篇幅有限，就只能介绍这几个最红的了。除了城市和海滨，克罗地亚的山水风光也很惊艳的。最美的一处风景就在有绰号小九寨沟的16湖国家公园。来克罗地亚，如果只能选一个自然风光景点，那一定是16湖国家公园。16湖在扎达尔和萨格勒布中间，大大小小一共不止16个湖，就是叫着顺口。这些湖高度不一样，天然的石灰岩堤坝蓄的水，一层一层的，中间是瀑布连起来。这些湖水底的矿物质和有机生物不同，所以湖水的颜色都不一样，有绿的、深蓝的、浅蓝的、蓝绿的，还有偏一点乳白色的，和中国九寨沟的水真有点像。公园里有很多沿着湖的木头铺的栈道，在湖水和森林间轻松走走，就能看到很漂亮的湖水和无数瀑布。公园里有8条官方的指导路线，大家可以研究一下，根据自己的体力和时间选一条，风景都不会差。比较经典的一条是 H 线路，顺时针从上湖区走到下湖区，一路下坡，省体力。上湖区地势比较平，湖很密，一个接一个。下湖区地形比较陡，瀑布比较好看。这条线路有一般的步道、木头栈道，中间还坐趟船，全程5-6个小时，体验拉满。去克罗地亚玩，最好是春秋季，天气好，游人少，海景山水都好看。夏天其实天气风景也好，就是游人太多，旺季又贵，体验不好。行程来说，要看您怎么玩。杜布、斯普利特、扎达尔这些必打卡的城市都是至少要1到2天。跳岛1天，16湖1天，加上中间中转，所以至少做个1周的打算吧。如果想细品，慢节奏逛老城，对着海景发呆，那时间是多多益善。去克罗地亚一般都是飞到杜布或者萨格勒布，然后自驾或者坐大巴。自驾的体验最好，尤其是沿着海岸开，风景最棒。火车不是很方便。克罗地亚的美食没啥名气很大的，但其实是有些本地宝藏的。达尔马提亚海岸就盯着海鲜吃，错不了。很多餐馆都有的烤章鱼和黑墨鱼汁意面都挺好。到了内陆，就是中欧风的巴尔干经典，比如像肉丸子的烤小肉肠、炖牛肉之类的。克罗地亚还有一种本地帕格岛羊奶酪，帕格岛特产，可以尝尝或者送礼。克罗地亚是欧洲老牌葡萄酒产区，所以红的白的都很推荐的。还有巴尔干半岛必备的拉基亚，40多度的烈酒，葡萄、李子、桃子、杏子等等水果酿的，颇似咱们的二锅头。克罗地亚是旅游热点地区，各种酒店、民宿、海景别墅应有尽有。就是热门地点，像杜布、16湖公园附近都要早点预定，尤其是夏天旺季的时候。好了，克罗地亚今天就介绍到这里了。最上相的杜布罗夫尼克，历史感的斯普利特，看海发呆专用的扎达尔和最美山水小九寨沟16湖公园，您最喜欢哪里呢？多谢大家观看，喜欢的话请点赞、订阅、评论和转发。